诗篇74篇，亚萨甲士的诗。上帝啊，是安怎你永远放杀阮？是安怎你对你草场的羊发受气，起甲鼻孔冲烟？求你记得你早前所竞选的子民，你所赎回做你产业的民族，嘛记得你所徛起的锡安山，求你行到久久趴远的所在，看对得铁底毁坏的圣所。你的对得伫你殿内欢呼，采引的旗做记号，亲像人举斧头插树篮的树。圣所内面一切的雕刻，因用斧头甲锤拢总破坏，因放火烧毁你的圣所，拍垃圾你徛起的所在。因参详讲，咱来甲因铁底毁坏。因将逐位敬拜上帝所在拢烧了了。阮嘛无搁看见兆头，嘛无搁有先知。即款情形画到什么时？阮中间无人知。上帝啊，对你支持画到什么时？敌人亵渎你的名画到永远嘛？你是安怎手举起来毋插阮？求你手伸出来，甲因毁灭。创是上帝对古早就是我的王，伫地上施行拯救。你要用你的权能将海分开，讲破水中海怪的头壳。你要讲碎海兽的头壳，互旷野的野兽做食物。你要分开水源甲河流，要互长流的江河打去。日时甲暝时是你所安排，日头甲光体是你所创造，地上一切的界限是你所定，夏天甲冬天是你所设。上主啊，求你记得对得安怎地诽谤，愚妄的人安怎地亵渎你的名。求你毋通将顺良子民的性命交互野兽，毋通永远袂记得你散车的族群。求你记得甲阮立的约，因为地上黑暗的所在，拢是强暴的人的巢穴。求你毋通互受压制的人见笑转去。求你互困苦散车人称赞你的名。上帝啊，求你起来为家己辩护，为记得戆人规日安怎地诽谤你。求你毋通袂记得你对得的喊话，毋通袂记得起来攻击你的人无停的呛声。